你是不是聽人說空調26度最省電，就天天死磕這個數，出門扔個垃圾取個快遞都要趕緊關空調，生怕多耗1度電，結果月底電費單一出來還是高的心疼，家裡老人孩子還吹得感冒肩頸疼。今天把空調的真實工作原理講透，學會正確用法，當月就能見電費變化，還少得空調病。在講正確方法之前，先把大家最容易踩的3個坑說清楚。很多人覺得自己空調用得很对，其實從根上就理解錯了。空調的工作邏輯，費電感冒全是這些錯誤用法導致的。誤區1，死磕26度就是最省電，這是流傳最廣的一個說法。幾乎所有人都聽過空調開26度最省電，甚至把它當成官方標準答案，不管室外是30度還是38度，都雷打不动是26度。但你有沒有想過，如果26度真的是万能答案，為什麼你照着做了，電費還是沒降下來？因為這個說法從根上就錯了。很多人誤以為空調設多少度，吹出來的風就是多少度，設26度就比設24度吹的風更暖更省電，其實完全不是一回事兒。空調遙控器上的设定溫度是你希望房间最终降到的目標溫度，不是出风口的溫度。不管你設16度還是26度，空調刚開機全力制冷的時候，吹出來的冷風溫度基本是一樣的，大概在10到15攝氏度左右。區別只在於設26度房間降到26度，壓縮機就會降速或者停機；設16度，壓縮機會一直全力工作，直到房間降到16度才會停。真正決定空調耗不耗電的核心只有一個：壓縮機的工作时長。壓縮機就是空調的心臟，幾乎所有電都耗在它身上。它轉的時間越長就越費電，轉的時間越短就越省電。而壓縮機要工作多久取決於室內外的溫差，室外越熱，你設的溫度越低，溫差越大，房間保溫越難，壓縮機就得不停轉着維持溫度，自然就費電。所以26度從來都不是標準答案，它只是一個推薦的舒適溫度，不是省電溫度。真正既省電又不容易感冒的設置是让室內外溫差保持在6到8攝氏度之間。舉個例子，陰天室外只有30度，你設24度，溫差6度，很省電，進出也不會覺得太涼。但3伏天室外38度，你還死磕26度，溫差足足12度，壓縮機幾乎就得全天高負荷，轉電費肯定高，而且進出房間一冷一熱，特別容易感冒。這時候你把溫度調到30度，溫差還是8度，體感依然涼快。壓縮機不用一直拼命工作，電費能省一大截，進出房間也不容易着涼。還有一個很多人忽略的細節，晚上睡覺的時候，人體的體溫會自然下降，尤其是後半夜，体溫會比白天低1至2度。你還硬開26度，很容易半夜凍醒，或者醒的時候肩颈疼鼻塞。正確的做法是晚上設27度，再打開睡眠模式。變頻空調的睡眠模式会每隔1至2個小時自動把溫度調高0.5至1度，剛好貼合人體夜間體溫下降的節奏，既不會冷，也不用讓壓縮機一直高負荷工作，一晚上下來能省不少電。誤區2，頻繁開關空調更省電，這是第2個流傳最廣的錯誤認知。很多人特別節儉，出門買個菜，下樓取個快遞，甚至去廚房做個飯，都要把空調關掉，覺得開着沒人就是浪費，回來再打開，能省一點是一點。但恰恰是這個操作才是最費電的，還特別傷機器。真實原理，空調最費電的時刻就是開機啟動的那一瞬間。空調壓縮機啟動的時候需要克服很大的阻力，瞬時電流能達到正常運行時的3到5倍，耗電量非常大。尤其是老款的定频空調，每次啟動都是一次全功率衝擊，費電還上零件。可能你出門10分鐘省下來的那點電還不夠重啟那一下耗的電多，純得不償失。現在大家家裡基本都是变频空調，它的設計邏輯就是持續運行更省電。當房間溫度降到你設定的溫度之後，壓縮機會自動降到低頻運行，只用很小的功率維持溫度，就像汽車怠速一樣，耗電量非常低。这时候你要是把它关掉，等回来再開壓縮機，又得從零開始全功率啟動降溫，反而比一直開着低頻維持費電得多。就像開車一直匀速開最省油，頻繁剎車再起步才是最費油的一個道理。短時間出門也就是1到2個小時以內，完全不用關空調，只要把溫度調高1到2度就行。比如你平時開26度出門買東西接孩子，就調到28度，讓空調低負荷維持着，回來再調回去，比關掉重開省電得多，也不用等半天降溫。只有出門半天以上，比如上班出去玩一整天，再把空調關掉，而且頻繁開關空調，壓縮機反覆承受大電流衝擊，會大大縮短使用壽命，省下來的那點電費還不夠以後修空調的零頭，完全是因小失大。誤區3，進屋開最低溫降溫最快。夏天滿頭大汗從外面回來，很多人第一件事就是把空調開到16度，風力開到最大，對着自己吹，覺得溫度設得越低，涼的就越快。這也是典型的想當然，不僅涼的沒更快，還特別容易生病。真實原理，一台空調的制冷功率是固定的，它的最大制冷能力就那麼大，不會因為你把目標溫度設得更低
就加速制冷。設16度和設26度刚開機全力制冷的時候，降溫速度是一模一樣的，唯一的區別是設26度降到26度就開始減速省電，設16度會一直全力工作到16度才會停。你本來只需要降到26度就夠了，設16度等於讓空調白做很多工，純浪費電。更傷身體的是，一身汗的時候毛孔都是張開的，突然對着10幾度的冷風直吹，毛孔瞬間收縮，寒氣很容易進去，輕則感冒、頭疼、肩頸痠痛，嚴重的還會引發面癱、關節痛。每年夏天都有很多這樣的例子。進屋之後，先把空調的風量開到最大，風口調成朝上吹，溫度先設24到26度就夠了。如果覺得不夠快，就再開個電風扇，對着空處吹，加速空氣循環。為什麼風口朝上？因為冷空氣密度大，會自然往下沉。風口朝上吹冷氣，先達到天花板，再慢慢從上往下落，整个房間會均勻降溫，比對着人直吹涼得更快也更舒服，不會出現吹到地方凍得慌，沒吹到地方還很熱的情況。一般3-5分鐘，整個房間的體感就降下來了。這時候再把風量調小，溫度調到你覺得舒服的度數，又快又不傷身。講完了誤區，接下來就是乾貨方法，全是遙控器上點幾下就能做到的，不用額外花錢買東西，也不用拆機器，當天用當天就能感受到變化。一、溫度分時段靈活調，別死磕一個數。省電的核心就是在保證舒服的前提下，盡量縮小室內外溫差，減少壓縮機的工作時間，不用記固定數字，跟着室外溫度調就行。記住2個場景，白天有人活動的時候，設26到27攝氏度為基礎，室外特別熱就往上調1度，陰天涼快就往下調1點，始終和室外保持6到8攝氏度的溫差。別小看這1度的差別，家電行業實測數據顯示，空調制冷時溫度每調高1攝氏度，耗電量能降低7%到10%。一個夏天下來，差的電費可不是小數目，而且溫差小了，進出房間不會有冰火兩重天的感覺。老人孩子不容易感冒，對關節也好。晚上睡覺的時候，優先選27攝氏度加睡眠模式。很多人不知道睡眠模式到底有什麼用，覺得是智商稅。其實它的設計非常科學，晚上人體體溫會逐漸下降。睡眠模式會根據時間自動緩慢調高溫度，前半夜涼一點幫你入睡，後半夜暖一點防止着涼，剛好匹配人體的睡眠體溫節律，既不會半夜凍醒，也不用讓壓縮機一直高負荷運轉，一晚上下來比固定開26度能省20%左右的電，睡眠質量也會好很多。2、風向選對，降溫快一半還不感冒。很多人開空調總喜歡把風口對着自己吹，覺得這樣最涼快。其實這是降溫最慢也最傷身體的用法。記住一個簡單的物理規律，冷空氣密度大會自然下沉，熱空氣密度小會自然上升。制冷的時候把風口調成朝上吹冷風，先吹到天花板，再順着牆壁慢慢往下沉，像瀑布一樣鋪滿整個房間整個空間，降溫又快又均勻，不會出現一半冷一半熱的情況。反過來，如果風口朝下對着人吹冷氣，都集中在地面和人身上，房間上半部分還是熱的，空調檢測到附近溫度夠低了，就會降頻，但你待着還是覺得悶，降溫效果很差，還容易吹得關節疼。冬天炙熱的時候剛好反過來，風口朝下吹，熱空氣往上飄，整個房間均勻變暖，這是最科學的用法。另外提醒一句，不管多熱，都別讓風口直對着肩頸、膝蓋、後背吹，尤其是睡覺的時候，最好給風口裝個擋風板，或者調成向上吹，不然吹一夏天，肩頸關節很容易落下毛病。3、空調加小風扇，體感降溫又省電，這是我自己夏天一直在用的方法，親測特別好用，省電效果非常明顯，還比純吹空調舒服。很多人覺得開空調再開風扇不是雙重費電嗎？其實完全不是，風扇的功率非常小，普通落地扇1小時才幾十瓦，開一整天都耗不了半度電，和空調比起來可以忽略不計。它的作用是加速室內的空氣循環，讓皮膚表面的汗液更快蒸發，體感溫度能直接降低2到3度。簡單說就是空調開28度，配合風扇，體感溫度和26度差不多，但空調的耗電量卻少了一大截。具體操作很簡單，剛進屋降溫的時候，空調開正常溫度，風扇開中檔，加速空氣對流，房間涼得更快。等溫度降下來之後，把空調調高1到2度，開着小風扇維持，既涼快又省電，風也比空調直吹更柔和，不容易得空調病。4、定期洗濾網，制冷好還健康，這是成本最低、效果最明顯的一個技巧，但也是最多人忽略的。很多人家的空調從買來用了好幾年，濾網都沒拆下來洗過，夏天一開空調，吹出來的風都有股霉味兒，還覺得是空調老了，制冷不行了，其實就是濾網堵了。空調濾網是用來過濾灰塵的，用久了，灰塵、毛絮、螨蟲、霉菌都會積在濾網上，把風孔堵住，風出不來，制冷效率就會大幅下降。更重要的是健康問題，濾網積的霉菌灰塵
會隨着冷風被吹到空氣裡，吸進呼吸道裡，容易引發咳嗽、過敏、嗓子疼，尤其是有鼻炎、哮喘的人，反應會更明顯。夏天很多人所謂的空調病，很大一部分就是髒濾网導致的。清洗方法特別簡單，自己在家就能做。掀開空調室內機的面板，就能看到2片濾網，輕輕往上一推就能拿下來。拿到水龍頭下，用清水冲乾淨縫隙裡的灰，用軟刷子刷一刷，不用放洗潔精冲乾淨就行。然後放在陰涼通風的地方晾乾，別暴曬，晾乾之後裝回去就可以了。整個過程5分鐘都用不了。夏天使用頻率高，建議半個月洗一次，春秋用的少，1-2個月洗一次就行。除了上面4個核心方法，還有2個不用操作空調的小習慣，做好了也能省不少電。第一個是拉好遮光窗簾，尤其是西曬的房間，下午太陽直射進來，房間溫度会升得特別快，空調就得一直拼命工作降溫。白天出門的時候把遮光窗簾拉上，擋住太陽直射。晚上回家，房間不會像蒸籠一樣，空調開10幾分鐘就涼了，能省很多電。第二個是別在空調房裡放發熱電器，比如電熱水壺、烤箱、台式電腦，這些電器工作的時候會散發热量，相當於在房間裡放了個小火爐。空調檢測到溫度升高，就會加大功率制冷，白白浪費電。能放別的房间就放別的房間，不用的時候及時關掉。最後也跟大家說句實在話，這些技巧是在保證舒適度的前提下幫大家合理省電，不是說用了之後電費就能降到幾十塊錢。夏天3伏天，空調本身就是高功耗電器，正常使用電費肯定會比其他季節高，這是正常的。咱們要做的是避免沒必要的浪費，同時減少空調病，不用為了省電硬扛着不開，中暑热出病来反而花的更多。另外，这些方法都是针对普通家用分体式空調的，中央空調、移動空調的邏輯會略有不同，但核心的溫差原理、風向原理都是通用的，可以參考調整。關於空調的常見誤區、省電技巧和建倉注意事項，就跟大家分享的差不多了。方法都很簡單，今天晚上開空調的時候就可以試一試，效果好不好，一試就知道。到這裡，我想問大家幾個問題：你家夏天空調一般開多少度？有沒有過電費特別高或者吹空調感冒的經歷？歡迎在評論區留下你的看法和經歷，我們一起理性討論，互相提醒。我是司馬華鵬，關注我，每天看到中國科技發展的最新成果。我們下期再見。